轮船简笔画，先画一个梯形，中间画两条横线，下面再画一个倒梯形，中间画一个长条，下面再画上海平面就 OK 了。然后我们给轮船填上颜色，上面部分留出三个小圆，上边和下边都填上蓝色，中间和海平面填上淡绿色，中间的条纹和最上面的顶棚部分填上黄色，国旗填上红色就 OK 了。